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en。好久没吃过盐焗鸡了，今天我们来做烤箱版的盐焗鸡。烤箱做出来的盐焗鸡一点都不比饭店做的差，非常香口好吃，只需要简单的几种材料。首先准备光鸡1只，我这里是用自家养的下蛋的小母鸡，大概有4磅重。用厨房纸擦干血水和表面的水分，撒上一些米酒，里里外外都抹上。米酒的作用呢，除了增香以外呢，还可以去掉鸡的腥味。撒上海盐，腌的时候盐可以多放一些。我这里用了总共是3汤匙的海盐，均匀的把它涂上去，里面也要放上，按摩均匀，让鸡肉吸收盐的味道。因为海盐是粗粒的，所以它就不会那么容易的吸收到鸡肉里面去。今天我把它放入到冰箱里面隔夜冷藏，第2天取出来的时候呢，我们把它放到水龙头下冲洗掉多余的盐分。取一条棉绳，把鸡的脖子那里打一个结，把鸡挂起来，晾干表面和鸡箱里的水分。如果您没有条件要挂起来的话，您可以把它竖起来，放到一个啤酒瓶上面。将水分滴干了以后，烤出来的鸡皮才会香，而且不会产生大量的水。下来调一个调味料，往里面加入沙姜粉、姜黄粉，这个姜黄粉是上色用的，不需要放很多，盐少量，混合均匀之后加入花生油，现在我们把调味料均匀的抹上鸡身和鸡香上，沙姜和鸡真的是非常的搭哦，我超喜欢吃沙姜。很遗憾的是，在美国这里买不到新鲜的沙姜。取一张大的烘焙纸，在烘焙纸上面倒入一些花生油，涂抹均匀，防沾到鸡皮。把鸡包起来，用一条棉绳在中间打一个结，再用锡箔纸把鸡包紧紧的。我们就是靠鸡本身的这个水汽、蒸汽来焗熟，所以锡箔纸一定要包得很紧，不透气的那种。
包好的鸡放入铸铁锅或者烤盘里，放入375华氏度的烤箱里烤1个小时。时间到以后，让它在烤炉里面继续静置10到15分钟，这样烤出来的鸡的水分才不会流失哦，而且口感更加的嫩滑。打开这个烘焙纸和锡纸的时候，一股沙姜和鸡肉的香气扑鼻而来。颜色金黄的鸡皮真的非常漂亮，用个竹签在鸡腿的位置插进去，如果没有血水出来，那就表示已经是烤熟了。放凉以后再展件上桌。戴上手套，用手撕开一个鸡腿，这鸡汁顺着这个肉的纹路流出，您就知道这鸡肉肯定是非常的鲜嫩多汁了。因为这个鸡年纪够大了，连鸡皮也是非常的有弹性，非常有韧性的哦。把鸡胸肉也撕出来，看着一点都不柴哦。剩下来的鸡骨架不要浪费了，我们可以拿来熬个粥，加上一些菜心粒，那又是另一种美味。按你自己喜欢的方式把它展件摆盆。用2根葱卷起来，把它切成丝，用来点缀一下，或者您也可以直接用盐锡来点缀哦。在最后撒上一些熟的芝麻，再淋上焗鸡时产生的汁水，美味咸香的盐焗鸡就做好了。用这种方法做出来的盐焗鸡不仅咸香美味，而且我们不需要浪费大量的盐来做一个盐焗鸡，非常的简单哦。喜欢的话你也试一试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咯，拜拜。